有小伙伴告诉我啊，这一关只要画一个三角形就能过关。他说因为三角形具有稳定性，所以你们看我被骗了，他根本就过不去。我操，无情。大家都知道我是一个很单纯的人啊，所以这一关必须画一个简单易懂的。你们看看这优美的曲线，完美的三层结构，最后恰到好处的锋笔，没错，他就是。嘿嘿，来了，我看谁敢说是便便。这明明是冰淇淋啊，对，就是冰淇淋。你们看这群小蜜蜂一个个吃的倍儿香，老爸看了都直呼内行，所以过关根本就不在话下。 Nice， 还是这关啊。你看底下的激光射线是不是很像海平面？那既然在海上，就必须亮出最强武器来保护狗狗，硕大的船体，高高的舰岛，还有自卫防空炮。没错，这就是海上霸主航空母舰。你们猜对了没？把这航空母舰我都画出来了，兄弟们，博取你们一个小小的点赞，你们应该会给的吧？会的吧？会的会的，放心吧。那还愣着干嘛？上赞！臭不要脸！又想套路我是吧？不就两个刺猬吗？根本没什么用，只要圈住蜂巢，我就能。Hello, motherfucker！ 刚才是我草率了啊。行，那今天必须让人来制止这个老六刺猬。先把蜂巢圈起来，画一个标志性的中分头，还有他的背带裤。但是今天不打篮球了，来一个叶问蹲。没错，今天我就是咏春艾坤。我要打十个。要说套路，那还得看我啊。众所周知，三角形的稳定性在舅舅狗狗中那是不存在的，所以我又画了一个 H， 不过也没用。我这脑袋瓜一转，有了，直接将两者结合，来一波火箭发射，直接将狗狗送入太空，过关那是轻轻松松。起飞，哎，飞！小伙伴们，既然狗狗都进太空了，那你们快在评论区发送“太空狗”，解锁一波新的隐藏表情，白送的哟。来看这个刺猬，绝对是想对狗狗来波偷袭。那对于他的老六行为，咱们必须主动出击，把狗头一圈，只要咱们转的速度够快，就能。哎，就能抓紧重新开始嘛。这都是小问题啊，小问题。刚才画了个咏春艾坤救了狗狗，那这关也得来一个艾坤救场，在我的笔下那是依然的帅气不减呀，就看战斗力如何了。哎，你跳个毛线呀，小黑子，露出犄角了吧？完了完了，你这么一跳呀，直接又把表情包跳进我的评论区了，那这完了，这下评论区又要被电摇大军和艾坤嘲讽了。不要发，不要发，小伙伴们，咱们要不要商量一下，都去玉儿那儿发得了，行不行？我不要，我不要。既然坤坤都救不了狗狗，那我就得拿出点硬货来了，画一个枪身、弹夹、支架、消音器，最后加一个八倍镜，狙击步枪来了，看我这一枪崩了你的蜂巢。过分了，兄弟。那这关有意思呀，两个狗头一大一小落在了一起，上面还有两个蜂巢。那简单，只要把这两个狗头圈在一起，你们看很稳当吧？啊，不是，你咋出去的？我明白了，今天算是绕不开坤了。你不是喜欢打篮球吗？这次我把两个蜂巢圈住给你当篮球，我够意思吧？哎，等一下，上面的狗狗你往哪儿看呢？你干嘛？哎呦。忽略刚才发生的事情啊，咱们是一档正经的游戏解说视频，这一关就简单很多了，一个狗头在上面，一个蜂巢在下面，这我的机会不就来了？先把狗狗圈住，再画一个十字架，这一波叫暗器攻击，你们看。滚！你是不是故意的？玩我呢？蜜蜂给我蛰他，给我蛰！爽！报复完狗子，咱们继续啊。如果这关画个艾坤，那就不礼貌了，所以来个小人吧，大长腿不能少。国际友好手势那也是每集必备，你们看是不是很稳当？走你！哎，有点不对劲呀，怎么感觉哪里隐隐作痛？完了，小人为了过关付出的代价有点高啊。算了，咱们就当没有看见，反正已经过关了，那咱们就下个视频见吧。